加拿大推出混合动力飞机1500伏特电站充电变革。普惠加拿大公司率先推出了用于混合电动航空的高压移动充电装置 MCU， 通过双向充电增强可持续性。为了实现可持续航空的重大飞跃，加拿大普惠公司与加拿大国家研究委员会 NRC 和创新车辆研究所 IVI 合作，推出了尖端的移动充电装置 MCU， 作为 RTX 的一部分混合动力电动飞行演示项目。高压能力重新定义充电标准，这一技术奇迹的明星是 MCU， 它旨在以令人印象深刻的1500伏电压为高功率电池充电，与航空业流行的兆瓦充电系统标准无缝对接。加拿大普惠公司企业事务副总裁 Alexandre Gagnon 强调了高压双向充电系统在各种电动和混合动力应用，包括飞机和其他运输方式中的关键作用。在协作的推动下， MCU 是 Pratt & Whitney Canada、NRC 和 IVI 共同努力的成果。该 MCU 利用商用组件，具有高达280 kW 和1500 V 的电力传输能力，与 IVI 携手开发的分布式控制和保护策略，提高了 MCU 的运行效率。NRC 在该项目中发挥了关键作用，专注于硬件设计、组装、测试和交付2个充电器单元。这些装置将用于混合电动飞行演示项目，展示了加拿大实体对促进航空航天生态系统内的合作和创新的承诺。双向充电可持续优势。MCU 的双向功能是一个关键特性，使其能够对电池进行充电和放电。这一功能改变了游戏规则，提供了将未使用的能源回收到电网中的机会。MCU 的双向充电符合航空业的可持续发展目标，使其成为一种多功能且具有前瞻性的解决方案。普惠加拿大公司正在积极推进 RTX 混合动力电动演示机的推进系统测试，目标是与当前支线涡轮螺旋桨发动机相比，燃油效率显著提高 30%， 并减少二氧化碳排放。到2024年，推进系统将与 H55SA 开发的电池集成，并使用新推出的 MCU 进行充电。混合动力电力推进，塑造可持续的未来。RTX 混合动力电动演示机符合航空业到2050年实现二氧化碳净零排放的愿景。混合动力电动推进对于这一战略至关重要，展示了普惠加拿大公司对塑造可持续航空格局的承诺。总之，先进 MCU 的推出凸显了加拿大实体对协作创新的奉献精神。根据双方的新闻稿，这一技术奇迹将彻底改变航空航天业的能源使用，标志着迈向更加可持续和环保的航空未来的重要一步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啦。